整个我们这三大面向的振兴的一个方案，可以受惠的人数可以达到89.9万人。那整个经费，我们一共会补助345.6亿元的经费，那会减收101.5亿元，那另外也会吸收31.2亿元。今天国发会中整提出的新一波振兴措施，是希望透过助产业、护劳工、减负担、稳金流等三个面向，提供必要的支持，降低特定产业的冲击。在助产业、护劳工方面，除了提供包含餐饮业、会展、运输、观光等产业相关的补助外，劳动部也已经宣布，过去疫情期间针对减班休息劳工推出的充电再出发训练、安心就业、安心及时上工这三大计划，以及针对青年就业的奖励，都将延长到明年六月底。在减负担方面，国有不动产的租金权利金减收20%，也将延长到今年年底。我已经同意关键原物料、大宗物资延长降税，包含免征黄豆、小麦、玉米的营业税，减免小麦、牛肉、水泥及汽柴油等4项关税，以及货物税，以及桶装瓦斯的冻涨，这些都延长到今年九月底。在稳金流方面，中小企业纾困振兴贷款、观光业者及大型艺文业者、演艺团体贷款利息补贴等也都将予以延长。特别请主计总处在经费调度方面多予费心协助，也请各部会视疫情的发展滚动检讨，妥为因应，协助受冲击企业及国人渡过难关。